下面钩织第10圈，沿着2个花形和第9圈对应位置钩织。这一圈需要使用2种颜色钩织。先参考图纸，拿起对应颜色。这里我将开始的线称为线1，另一个颜色称为线2。拿起对应颜色即线1，找到任意花形2，左侧7针短针中的第3针，进行接线。然后立1针锁针起立，同一个位置钩一个短针，钩的同时把线2放在钩针上方，预留1点线头。同时要换线2，钩织短针未完成针，穿入。此时把所有线头放在钩针上方，边钩边藏进去，接着绕线，钩出。钩针上有2个线圈，这个就是短针未完成针。接着拿起线2，左手挂好线，钩针绕线，一次穿过所有线圈。完成了这个短针，同时完成了换色。接着往左挑花形1的上方钩织，分别挑针目，一一对应钩5针长针。注意带线平整。3针中长针，找到紧邻的狗牙拉针的洞眼，进针，钩2针短针，3针锁针。在刚刚钩的短针上钩一个小爆米花针，注意进针位置是短针前半针及左前方1根线。
接着钩3针锁针，并在同一位置上引拔。我们将3针锁针、1个小爆米花针、3针锁针和引拔针看成一个豆豆花样。完成后，继续在狗牙拉针的洞眼里钩2个短针。往左分别挑针目，一一对应钩3针中长针。3针长针，在花形1最后一针短针上钩2个长针，在钩第2个长针时，同时换线1，先钩1针长针未完成针，然后拿起线1，这里换线前要将线材拉平整，织片保持平整，钩针绕线，钩出完成长针，同时完成了换色，这里1个长针加针也钩好了。花形1上方的针数左右对称，下面继续往下挑第9圈7个短针中的第5针。钩1针短针，后面花形2上方，在第1个短针加针的针目上依次钩2个短针，在第2个短针加针的第1个针目上钩1个中长针，1个长针。1个长针，第2个针目上钩2个长针，1个中长针。相邻针目继续钩1针短针，
后面是之前引拔的位置，钩一针引拔针。继续钩后面针目，一一对应钩2个短针。在第3个短针加针的第1个针目上钩1个中长针，1个长针。第2个针目上钩1个长针。在第4个短针加针的针目上一一对应钩2个长针。在下一个短针上钩1个长针，1个中长针。相邻的针目上继续钩1个短针。引拔针位置钩引拔针。完成后往下钩1个短针。在第5个短针加针的第1个针目上钩1个短针。第2个针目上钩1个中长针，2个长针。接下来第6个短针加针的第1个针目上钩1个长针，1个中长针。第2个针目上钩1个短针。挑后面针目，钩织1针短针。最后在距离花形2从右往左数第3个短针的位置钩1个短针，并完成换线。换线方法与前面相同，先钩1个短针的未完成针，然后拿起线2，钩针绕线，钩出，完成短针并完成换线。后面在花形1上方钩织。参考第1个花形1上方钩织方法，钩的过程中不要忘记带线。换线的位置均是在对应颜色最后一针进行。完成后，在7个短针中的第5针上钩短针。后面在花形2上方钩织时，可以参考这里的花形2。
往后每钩完一个花形上方，需要在7针短针的对应一针上钩短针。这里入针都是在距离花形22个短针的位置。具体也可以参考图纸，按照这样的方法把剩余部分钩完。钩完最后一个花形2上方，往下在开始短针上引拔，拉紧，将线1、线2预留一点线头后剪断。分别将线头藏到织物里面即可。这样第10圈就完成了。接下来钩第11圈，找到任意花形1上方，在花形1第2排短针行的第2个短针针目上接线。在上一圈针法后方入针。然后立一针锁针起立，对应钩一针短针，后面5针锁针间隔，接着往左间隔2针短针，在第3个短针针目上钩一个短针，后面5针锁针间隔，往下挑这一侧，短针排从左往右数的第5针，在针目上钩一针短针，5针锁针间隔，然后间隔2针短针，在第3个短针针目上钩一针短针，此时完成了花形1上方区域，往下钩织4针锁针间隔，往左挑花形2第3排，在第2个短针加针的第1个针目上钩一个短针，上一圈针法依旧压在前方，5针锁针间隔，在第4个短针加针的第1个针目上钩一个短针，5针锁针间隔，
在最后一个短针加针的第一个针目上钩一针短针，此时完成了花形2上方区域。后面4针锁针间隔，往后参考前面2个花形的入针位置，对应钩织短针。这里花形上方的短针之间都是间隔5针锁针，花形之间的短针间隔4针锁针。按照这样的方法，大家参考图纸，把剩余部分钩完。钩完最后这个短针，后面4针锁针间隔，然后在开始的短针上引拔。完成后，将钩针上线圈拉大，线团穿过线圈，拉紧，这里不断线，这样第11圈就完成了。接着钩第12圈，拉线至左侧锁针动眼处，立1针锁针起立，钩1针短针，后面5针锁针间隔，相邻动眼继续钩1针短针，5针锁针间隔，往下继续钩1针短针，后面是4针锁针的动眼，钩织5针长针，长针之间1针锁针间隔。完成后，把动眼里钩织的针法看作一组花样，往下继续，分别挑相邻2个锁针动眼，钩织短针，短针之间5针锁针间隔。遇到4针锁针的动眼，钩织一组花样。
往后遇到5针锁针的大洞，对应钩短针，短针之间5针锁针相连。遇到4针锁针的小洞，钩织一组花样，花样与短针没有锁针间隔。按照这样的方法，大家参考图纸，把剩余部分钩完。钩完最后一个花样，在开始的短针上引拔，拉紧，断线，线头分别藏到织物里面即可。这样第12圈就完成了。往下钩第13圈，在上圈断线处左侧的锁针洞眼里，也就是花型1对应的后方，接线。立3针锁针起立，在同一个洞眼钩3针长针，在下一个锁针洞眼里钩4个长针，后面是花样位置，在花样的每一个锁针洞眼里进针，依次钩3个长针，2个长针，2个长针，3个长针，长针个数左右对称。我们这里将花样上的10针长针看作一个长边，接下来在相邻的锁针洞眼，也就是花型2对应的后方，钩6针长针，相邻花样位置钩一个长边。下面我们就按照花型1后面的2个锁针洞眼，分别钩4针长针，花样位置钩3个长针、2个长针、2个长针、3个长针的长边，花型2后面的锁针洞眼钩6个长针的规律。大家参考图纸继续往下编织，
把剩余部分勾完。勾完最后一个花样位置上的长边，在起立针上引拔，拉紧断线，将线头藏到织物里面即可。这样第13圈就完成了。下面钩第14圈，在上圈断线处左侧的长针上接线，立3针锁针起立，往左依次在2个针目上钩2个长针，完成后，在下一个针目上钩3针长针。在这里，我们需要把花形1固定在针目上，先钩第1针长针，完成后钩针绕线，从爆米花针的锁针洞眼里穿过，并同时穿过与第1针长针相同的长针针目。钩针绕线，拉出线圈，将这针长针钩完。这样花形1的爆米花针就固定好了。下面继续在相同的针目里钩第3个长针，完成长针1针放3针，往下继续挑针目，一一对应钩长针。钩满16个长针后，在下一个针目上钩一个长针1针放3针。这里我们需要固定花形2，先完成第1个长针，在钩第2个长针时，先绕线穿过花形2最后一圈上连续3个长针的中间1个长针的后面2条线，并同时穿过与第1针长针相同的长针针目。绕线，拉出线圈，将这针长针钩完。这样花形2就固定好了。下面继续在相同的针目里钩第3个长针，
完成长针1针放3针，下面继续一一对应钩16个长针。一个长针1针放3针，并在钩第2个长针时固定花形1。完成一个长针1针放3针，并固定花形1上的爆米花针，往下继续钩16针长针。一个长针1针放3针，并在钩第2个长针时固定花形2。完成一个长针1针放3针，并固定好花形2。下面大家就按照图纸继续将这一圈钩完。最后一个长针完成后，与起立针引拔连接，拉紧，断线。这样第14圈就完成了。接下来钩第15圈，在上一圈起立针右侧的长针位置接线。立1针锁针起立，在相同位置钩一个短针，接着一一对应针目钩14个短针。在下一个针目上钩2个短针，完成一个短针加针，继续往下钩18个短针。
在下一个针目里完成一个短针加针。下面我们按照18个短针，一个短针加针的规律，将这一圈钩完。完成后，在第一个短针上引拔连接，拉紧，不需要断线，这样第15圈就完成了。下面开始钩织第16圈，第16圈是在第15圈的针目上一一对应钩长针，大家按照图纸钩完这一圈。钩完最后一针长针，在起立针上引拔，拉紧，断线，第16圈就完成了。下面钩第17圈，在第16圈起立针左侧第2个长针位置接线。立3针锁针起立，钩2针长针，下一针钩一个长针的正拉针，钩针绕线2圈，从本圈起立针下方的短针右侧穿入，挑起短针左侧穿出，绕线，拉出，将线圈拉长，钩针再次绕线，从前2个线圈中钩出，重复2次。一个长针的正拉针就钩好了。接下来继续按照针目一一对应钩6个长针。然后钩一个长针的正拉针，入针位置在对应长针针目的左侧一针短针上。完成后，跳过一针针目，钩3个长针，我将一个长针的正拉针，6个长针，一个长针的正拉针，3个长针看作一组花样，命名为拉针花样1。继续向前钩一个长针的正拉针，
入针位置与上一个长长针的正拉针相同。完成后，按照针目钩5个长针。一个长针5针的爆米花针，往后我简称大爆米花，先钩5个长针。然后从第1针的针目中将线圈勾出，长针向前凸起，接着钩1针锁针固定，这样大爆米花就完成了。继续按照针目钩5个长针。一个长长针的正拉针，入针位置在对应长针针目的左侧1针短针上。完成后，跳过1针针目，继续钩织3针长针。我将一个长长针的正拉针、5个长针、一个大爆米花、5个长针、一个长长针的正拉针、3个长针看作一组花样，命名为拉针花样2。本圈的钩织规律是一个拉针花样1，2个拉针花样2，循环钩织。按照此规律，大家参考图纸，钩完剩下的针目。最后1针长长针的正拉针钩完后，在起立针上引拔，拉紧，断线。第17圈就完成了。下面钩第18圈，在第17圈起立针左侧的第1针长针位置接线。第3针锁针起立，钩3针长针，下一针钩一个长长针的正拉针，进针位置在拉针花样1的第1个拉针上。
继续往下钩4个长针，一个长长针的正拉针，进针位置在拉针花样1的第2个拉针上，继续按照针目一一对应钩8针长针，长针位置置于拉针后方，接下来钩一个长长针的正拉针，进针位置在拉针花样2的第1个拉针上，7个长针，其中第4个长针的进针位置从爆米花针的锁针洞眼里穿过。一个长长针的正拉针，进针位置在拉针花样2的第2针拉针上，9个长针，长针位置置于拉针后方，完成后，一个长长针的正拉针，进针位置在拉针花样2的第1个拉针上，7个长针，
一个长长针的正拉针，进针位置在拉针花样2的第2个拉针上。8个长针，长针位置在拉针后方。下面我们就按照上面的钩针方法对照图解，继续将剩下的针目钩完。最后一个长针钩完后，在起立针上引拔，拉紧，断线。第18圈就完成了。下面钩第19圈，在第18圈起立针左侧的第1针长针位置接线。立3针锁针起立，钩5针长针，接下来钩一个长长针的正拉针减针，先在第1个拉针上钩一个长长针的正拉针的未完成针，钩针绕线，从拉针右侧穿入，绕线，拉出，钩针再次绕线，从前2个线圈中钩出，重复1次。一个长长针的正拉针的未完成针就钩好了。下面钩针绕线，穿入第2个拉针上，再钩一个长长针的正拉针的未完成针。这时针目上有3个线圈，钩针绕线，依次穿过线圈并钩出，这样一个长长针的正拉针减针就钩好了。继续往下钩16个长针，入针位置在拉针减针的后方。接下来钩一个3卷长针的正拉针减针，钩针绕线3圈，穿入右侧第18圈的拉针，挑起拉针，左侧穿出，钩针绕线，拉出，将线圈拉长，钩针绕线，从前面2个线圈中钩出，重复2次。
完成一个3卷长针的正拉针的未完成针，钩针绕线3圈，在下一个拉针上，按照此方法再钩一个3卷长针的正拉针的未完成针。这时针目上有3个线圈，钩针绕线，依次穿过3个线圈，并钩出，这样一个3卷长针的正拉针减针就钩好了。接下来继续钩18针长针，长针的位置在拉针减针的后方。继续钩一个3卷长针的正拉针减针，钩针绕线3圈。先钩一个3卷长针的正拉针的未完成针，再钩一个3卷长针的正拉针的未完成针。一次穿过3个线圈，完成一个3卷长针的正拉针减针。接下来继续钩15个长针，下面我们就按照图纸将剩下的针目钩完。最后一个长针钩完后，在起立的第3针锁针上引拔，拉紧，断线。第19圈就完成了。下面钩第20圈，在第19圈起立针左侧第1个长针位置接线。立1针锁针起立，在相同位置钩一个短针，接下来按照针目一一对应钩短针。最后一针短针完成后，在第1针短针上引拔，拉紧，
断线。第20圈就完成了。下面钩第21圈，钩织方法与后片最后一圈的钩织方法相同，大家对照图纸将其完成。最后一针短针钩完后，在第一针短针上引拔，拉出线圈，将线团从线圈里穿出，拉紧线圈，预留2米左右的线用来缝合后片，这样抱枕前片也制作好了。对比前后片，两片尺寸要保证一致。下面看拉链，将前后片重叠，正面朝外，将前片预留的线穿入缝针，用卷针的方法缝合，留足够的开口缝合拉链。下面我们缝合前后片，我用样片给大家演示。将前后片重叠，正面朝外。先用记号扣将我们要预留的开口标记好，大家根据拉链长短确定开口的大小。由于前后片的最后一圈针数相同，我们在扣记号扣时，要将前后片的狗牙拉针重叠对齐。标记好后，2个记号扣中间就是开口位置。我们从右往左开始缝合前后片。为了方便大家看清缝合位置，这里我用另一种颜色线进行缝合，下面大家看我演示。缝合时我们要一一对应，缝合针目的后半针。缝合到狗牙拉针时，我们先穿过一条竖线，再穿过对面狗牙拉针的一条竖线。下面大家就按照这个方法，一直将前后片缝合完成。下面看拉链，在前后片的开口位置缝合，用缝纫线进行缝合拉链。下面请看拉链的缝合方法，
注意，这里只演示方法，线材和小样的款式都不做参考。最后在开口位置缝合拉链，这里我用小拉链进行演示，方法一样。将织片的正面对着自己，拉链头朝一侧，然后将拉链的两侧用胶扣固定到开口处。注意结尾这一端要对齐，然后使用钩织线材。我随意使用一个颜色进行演示。取拉链长度2到3倍的线，稍取长一点。穿入缝针，往下先缝合一侧，这里挑前后片，最后一圈中长针的位置进行缝合，前片处不要挑到钩边上，同时入针尽量在背面，不要挑到正面。缝合方法没有要求，牢固即可。开始预留一点线头，尾部缝几针先固定一下。大家可以缝得密实一些，我小样缝得比较稀疏。最后藏线。大家可以多藏几针。
这样一侧就缝合好了，另一侧按照同样的方法缝合即可。到这里，这款抱枕套的制作方法就全部讲解完了。如果大家在制作的过程中还有不清楚的地方，可以与我们的客服联系。苏苏姐家一针一线，享受生活乐趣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集再见。